观众朋友食饱未？老师平安。哦，平安。老师，你会记得咱足久以前有访问一个陈希慧，对无？哦，陈希慧对。你敢会记得陈希慧？你创啥诶？哦，陈希慧就是咧帮产人解毒的啊。哦，安尼陈希慧其实已经帮赞足侪档啊吼，啊有人为遐出来诶哦，过去帮赞别人。咱今仔日要来看，老师你咧后壁这什物车？你开这个车要去对，你敢知？要去缅甸哦，还是要对？要去缅甸，就是这是送囡仔诶车。你看我后壁这吼，这个送囡仔。对，我后壁这栋听讲是为什物？一面墙要安怎讲？为一个墙啊一片一片起起来，本地敢若有厝顶，啊，即摆有台湾的短宣来车，啊，着起一堵壁，啊来搁一顿来搁起一堵壁，啊，分做足侪届甲起了。人敢有听过安尼？老师，咱最近吼，即两天台湾最欢喜的，就是咱的棒球世界世界冠，第一个拍第一个对吧？冠军啊。就是吼，人阮想讲要去世界比赛，但是咱今仔要访问的即个人呢，伊是走去难民的所在呢，啊，走去迄个泰北，安尼是连一个厝拢无吼，爱搁等人奉献，较有墙会当去的迄种吼，而且搁老师后壁即个车吼，爱搁开即个车去载囡仔，载囡仔去学校吼。咱先来请因出来哦，是廖团队，廖团队啊，甲文玉团队。大家好。平安平安。平安。平安。听讲这个廖团队是缅甸华人哦，来文玉吼，文玉师母是台湾的吼，为什么你熟悉迄个走去迄个所在，咱要来访问？走去遐尼远，伫台湾走去泰国，啊伫缅甸啊走去泰国，是安怎个要走去别国？是安怎要去？我想要请团队来介绍一下。是文玉，大家好啊！我叫做文玉啊，我是台湾人，台湾的宜兰人啊。拄仔问讲，阮是哪会伫台湾好好要走来泰北遮吼？是。因为我忍受上帝恩典吼足大诶，我着信主了后，定定读迄圣经拢感觉讲，主敢若有诶要对我讲，着看着迄吼关于宣教诶即个经文的时候，足感动诶。我就讲，哎呀，主啊，我会使做啥物？吼，你甲我引带，互我知影。拄好阮教会有放诶，一个影片，就是因去短宣诶时阵，去到一个所在叫做外邦诶所在，遐有领迄个外邦诶囡仔，吼，因无人照顾嘛，无老师甲因教中文，我就想讲，我有闲，我要来去一撮，来去看遐囡仔。去了后10天中间，虽然因遐生活足困苦诶，水嘛是安尼微笃笃，洗份水拢安尼，敢若洗了黄泥巴水这样不过我去到遐，我就感觉讲，遐囡仔足需要人去甲照顾，主嘛感动我我就要转去的时阵，流目屎，感觉讲这囡仔是足需要老师来甲因关怀安尼。所以我转去了后，我就祈祷到尾我就决定要甲迄工课辞掉，我就去即个所在来甲因教册。3年了后，我就感觉讲我虽然是一个基督徒，毋过我无好好读圣经，所以我就感觉讲我要转来去台湾个受即个神学院的教育。有机会我要过来这边，继续来服侍。
使煮安尼，我就去等于台湾门徒训练学院遐，我就读4年的神学，到尾阮教会阮有一个宣教部，伊嘛甲阮支持，互阮去做宣教的服事，宣教的训练，到尾甲差派伫2001年，我就直接就来到泰国啊，来到泰国我一句话嘛袂晓到尾我就去曼谷遐先甲泰文学一点这样子，到尾就来台北这里所以就是讲，去什么外邦对吧？伊是断宣来泰国看到囡仔无人照顾，就是一句圣经才着甲伊讲，圣经才讲伊看见遐众人就可怜因为因困苦四散，亲像羊无牧食，所以心内咧感动，想讲要来泰国来帮助因，就是安尼嘛。是因为听讲迄拢是少数民族对无？因听父母无理解来个有单亲的所以决定讲要来遮，等下会甲咱讲因即阵咧做的真趣味嘛是真厉害，会当去到这个无人要关心的所在安尼咱要来请你来聊。传道，来甲咱讲看卖进前是晨曦会咱拄仔讲晨曦会毕业的我的部分吗？是，要知道我的部分是大家好我姓廖叫光复，我出生在缅甸，在缅甸就是山邦地区嘛。然后那个地方呢，就是毒品非常的多，非常的普遍，所以年纪轻轻呢就染上了毒品，就染上毒瘾以后呢，一直想要把它戒掉，因为大家都会觉得说，一个人一旦染上毒品以后，一辈子就完了，就等于是绝望了。就好像是得了一个绝症一样，所以就没有什么盼望了，所以一直想要把这个毒瘾给戒掉，可是每一次戒都不成功，每一次都是失败的，所以在这个绝望当中呢，就刚好就听到我的妈妈就说是有希望了这个我的儿子已经有盼望了。我的妈妈就在一次那个参加妇女会当中，就听到这个刘明和牧师的见证嘛，他就说刘明和牧师要来缅甸，建立这个晨曦会福音戒毒所，后来我就有机会到缅甸的晨曦会福音戒毒里面去接受戒治，然后1年的期间刚开始戒的时候非常痛苦，但是在里面是用信仰相信耶稣，依靠耶稣信耶稣，生命的改变然后呢也重新得到这新的生命就在里面1年的时间戒完以后，就有一节的经文就一直在鼓励我，就是耶稣对彼得说的话，就说是你回头以后要兼顾你的弟兄，因为我们这个戒毒弟兄每次都是软弱的都是以失败跌倒，然后不成功，所以这一节经文呢，真的是就是感动，一直在感动我，想要回头以后兼顾我们这些戒毒的弟兄，让他们能够有机会相信耶稣能够接受耶稣以后可以得到新的生命，可以戒毒成功。那后来刘明和牧师就安排我到台北的基督门徒训练我们晨曦会的门徒训练来接受装备4年以后我
我们就遇到文艺，我们就在交流相谈当中呢，大家我们两个都很有意向负担，想要留在缅甸泰北金三角这一带，不管任何一个地方，要在这边一方面帮助文艺的负担，就是想要帮助这些贫困的小孩我的负担呢，就是想要开办一个戒毒所，好好的就是来帮助这些吸毒的弟兄能够有机会相信耶稣，能够有机会戒毒成功。所以呢，我们就这样子留在台北了。对。好，可以。安尼，能继续伫遐做工课是，敢无拄着什么恶担当的代志？讲是，那请文玉师母跟我们分享。从你这个讲话顶悬吼，咱伫台湾拢嘛讲会通的话吼，来到泰国敢若一个会教的袂晓讲话，对哦，常常拢嘛比手画真济笑话出来安尼吼。是。佮阮带囡仔，其实阮有真济无共款的，这少数民族，卡拉湖吼，还有华人瑶族足济无共款的，因讲的话每一个族拢是讲无共款的话吼，所以我是感觉这族群大融合，这敢若对咱宣教士是一个真大的一个挑战安尼吼。相处上面文化上面这些都蛮喜欢传道这个宣教士要注意的这样子，而且还要用这种异国语言来传教那有真的是爱先去学泰语。卡瓦迪卡开机这嘛是阮爱突破这样子感谢主，阮有到尾阮有训练出迄个阮泰国的童工出来，爱去甲阮翻译安尼就较顺安尼，会使直接而且迄阵是听讲拢无一间厝会当用对无？为什么开始？病仔开始吗？大病仔开始。对就是阮是讲要甲山顶遐囡仔可怜的囡仔，无同好好读册的囡仔，甲带落来山骹，在城市里面好好因受这个教育。阮刚开始没有资源嘛无迄个所在，到尾拄着甲阮预备这个地有毋过呢嘛无建筑物，到尾就是好啦。这个奉献5万，那个奉献3万，慢慢积少成多，第一栋甲起起来，到尾就慢慢的在那个慢慢砌窗户这样子我印象上深的就是去恁遐爱看到恁的逐间教室拢是无共名对无？仁爱喜乐和平。就是性情的轨迹对，就处理的。这拢是一个考验啦，信心的考验安尼啦。是，就是慢慢会当去遮尔济学生伫遮生活而且佫有一台车，虽然讲这个车是无冷气的对无？伫泰国之外所在逐天爱坐这个车，就是会使载囡仔上下学这样子也是真好用啦。阮囡仔若遮济，拢甲钱落，拢会使钱甲20个超载，哎呀，爱载3逝咯，还有幼稚园，佮有国小，佮谈迄个大专这就是阮建立荣美之家开始嘛，然后就是。即阮有22个学生，对即嘛到22个就是拢是，阮是要看到因这破碎家庭很多父母离婚的然后有的是被丢掉的这很可怜
是啊，阮就想讲要来甲即个囡仔吼，好好啊，甲伊收养转来，互因有机会个受教育，然后是以后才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本钱。对。吼，若讲即文伫隔壁倒伫上中文对无？咱即文伫遮直播，嘿嘿嘿，隔壁今的中文在在咧中文，继续上课哦嘿。啊，咱遮的囡仔大汉个去读大二个转来哦。哎，我嘛是甲因继续甲因迄落教育，互因有机会去读大专啊、大学。吼，我嘛训练足侪7个，阮即嘛有7个囡仔伫迄个青内遐吼读大学，互因读完大学啊，感觉即嘛足侪囡仔嘛拢毕业啊，有2个咯，嘛转来阮遮甲阮斗服侍，啊嘛有诶是准备要做老师啊，吼，各行各业拢有安尼啦，嘛感谢主，阮诶囡仔拢足成才安尼，对吧？都有上帝智慧分辨吼，嘿，对啊，啊，迄个浓美为浓美变做赞美，对吧？嘿，利而乐，赞美之间。啊，即嘛啊，搁有诶个变童工啊，这样。阮几来诶，你看拢是阮家己训练出来诶童工吼，即嘛拢转来阮遮，甲阮一起，吼，一起来童工，吼，啊，他们都很尽心尽力啦。是，所以你已经23档啊嘛吼？对，我来23档啊。23档，都遐个囡仔毕业佮转来帮赞诶嘛，足侪吼，啊，佮有一个真诶戒毒诶，戒毒诶。其实恁伫城市会边仔尔嘛吼。嘿，对啊，嘿，阮翁来介绍即个戒毒所诶伊诶迄落吼较有经验。好，请廖传道哈。哦，这个戒毒的部分呢，我们也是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意向跟负担嘛啊，一直在等候神在开路。刚开始呢，我们就先以文艺的意向负担来先做这个小孩子的部分。慢慢的就等候神，然后后来神就开路了，让我们有同工，有找到一块地，但是那个地是用租的，就是刚才讲到说我们遇到的困难呐，这个因为我们都是外国人呐，要在本地做事，这个最大的困难就是要合法化。因为刚开始我们收容小孩子的时候，那个时候是跟地方关系，所谓的地方关系就是跟村长啊、跟乡长关系打得好，他们就说出了什么事我们照了就好。可是后来慢慢政府也进步发展到一个地步的时候，就说这样不行了，你们不是靠关系可以罩得住的，后来我们就合法申请成为一个基金会就是传爱基金会，就在传爱基金会的名下呢，就可以做这些小孩子事工戒毒事工。那戒毒事工我们也碰到一个问题，就是地的问题刚开始是用租的。然后后来政府也是一样，之前呢就是跟这个地方村长乡长打个招呼，他们也很支持，他们也很认同我们所做的，也帮助了很多这个在泰国或者是缅甸过来的这些吸毒的这些弟兄们，可是政府也慢慢也要求我们要申请合法化，就碰到这个地主没有合法的地契，让我们来使用他的这块地，因为他这块地也不是合法的。这样哦。对啊，也是那种
也是政府给他使用地而已，他不是没有地契，没有地契就没有办法申请嘛。然后所以我们就在去年的12月底，我们就暂停了这个福音戒毒的事工。我们大概做了8年的这个福音戒毒事工，被迫暂停。将近200多位弟兄吧得到帮助。可是呢，我们停了以后，还是有一些弟兄呢，就是有的家人不愿意让他回去有的也回不了家那要怎么办？这些弟兄要怎么办呢？所以呢，我们就暂时现在让他们安置在这个荣美之家目前就安置在荣美之家。一方面我们训练他们成为我们的同工像这个市民就是背着带那个背包这一个已经成为我们的正式同工了。那中间的这一位呢是又回来跟我们一起学习，然后呢我们也在观察，也在给他一些服侍教中文他的中文程度很好中文程度不错因为戒毒我们这个吸毒弟兄在社会上过去就是因着吸毒，在社会上没有办法被家人接纳，也没有办法被社会接纳，他们也不知道要怎么一下子要进入社会里面去工作去做事还没有办法一下子进去，所以呢我们也希望说这样留在我们这里慢慢照顾他们，慢慢适应，也给他们一些肯定让他们教中文，学习服侍，慢慢肯定他们的心里面的一些因吸毒的一些创伤就旁边红衣服这个是年轻人年轻人他很年轻，才22岁然后父母也是从小就父母离婚也没有家，也缅甸虽然在缅甸也是跟爷爷奶奶在所以呢我们也收容他，让他在这边一方面在另外一个教会里面教中文，一方面在我这边来当实习同工让他学习慢慢带小孩照顾小孩这些对我们来看这个大锅饭是干嘛的对这个很大一个火锅呢老师缅甸的难民恁的工作已经足济照顾囡仔还有福音戒毒那会阁想到要缅甸遐帮助照顾遐难民这敢是煮予难民食的这个大火锅给难民然后难民是这样子的因为我是生长在缅甸，然后最近这2年来缅甸到处都在打仗就是缅甸军政府跟民族武装常常起冲突，常常打仗一打仗嘛，这个村民就是受害者很多村子缅甸常常用飞机去轰炸村子把整个村都炸了烧了，所以就造成很多老百姓不敢住在村里面了然后一直就逃了一直逃，有的在那个泰国边界的就逃到泰国里面来避难有的在那个中国边界云南边界的就逃到云南那边去，所以呢就有缅甸的几个传道人就联络到我这边来说他们有在去战区就是打仗结束以后他们就会去找这些小孩子这些小孩子就是躲在森林里面一个地东3个西3个，然后呢到处都在躲
然后他们就慢慢的找到以后，就帮他们找父母。有的呢找到父母就归给父母带走了，有的就父母就被炸死了在战区里面被炸死就变成孤儿所以他们说他们没有那个能力要来照顾这些小孤儿，那要怎么办？然后后来呢，我就在缅甸仰光的郊区就找到一块地也帮他们买了一块地，就收容了这些战区带来的这些小孩子孤儿。那同时也会跟着一些家庭就是难民也会跟着逃过来的这些都是家庭。那我就在那边暂时安置他们因为毕竟都是大人嘛，都是家庭嘛只能是说暂时收容安置他们，然后解决他们的暂时的困难，然后再给他们慢慢去找工作如果找到工作了，他们就搬出去就去到工作的地点，找不到工作的还是继续收容他们是这样子的。哇，真的是就好诶，真无简单哦。嘿啊，会让过去找囡仔哦，你伫迄个子弹下找小孩，真是安尼是安尼是。那安尼，恁的工课量真大方向也足宽。敢有想到讲外口的人会当帮恁做啥物？是讲望啥物别人会当关心恁的是对一个角落，还是对一个方向来帮助恁？是这文玉师母家己北藏哦，若要食藏会当去找伊哦。对咯，所以恁当阮的刚刚吼嘛是拢一个人爱做两三个人用是阮读倒来迄个童工超人，佫爱积彩佫爱去接送小孩，都是他的我那个童工所以要为我们童工们的服侍能够有力量身心灵健壮这样子这是我们童工少，但是一个人都要做很多事这样是恁搁要考一个宣教楼，搁要起一个楼吼。系啊，对啊，就是阮迄落因为就是讲迄间旧的迄边遐拢裂开然后就有一点好像变成危楼比较危险呢，拢裂开了所以阮的这一期的计划就是要把刚刚那一栋旧的给拆除，然后重新盖这样子它的地势也比较低，怕说到时候淹水什么，所以我们要把它升高这样子所以呢希望大家如果觉得有感动，也可以为我们奉献这样子如果你是在台湾你也有台湾的账户那欢迎你再跟我们留言再给你怎么去帮助他们这样子。哇，今天非常感谢廖传道女师母真欢喜会使来跟你开讲是就欢喜让熟悉因伫做一个做无人去算的所在，伫遐做足侪项的代志真无用因真无用做工课。若是有闲的人嘛，当去甲恁斗相共对无？斗煮菜，会使过来，会使过来阮家甲阮斗相共，斗白粽，斗煮菜，安尼就多谢今仔日分享，非常多谢传道后礼拜一的下暗咱要搁来拜访另外一个宣教师嘛欢迎你同时间台湾8:10分，泰国7:10分，澳洲下晡1:10分，搁甲咱做伙来讲故事、听故事，安尼观众朋友爱去家己饲一个赞因为咱拢是关心世界宣教事的人，对无祝福恁老师，祝福因伫泰北伫缅甸泰北伫缅甸，
拢会当有上帝更较大的祝福祝福互恁。好，安尼平安，多谢各平安位，萨瓦迪卡。对，要先设福。